拿起手机轻松一刷就能够完成消费，这是现在最夯的行动支付方式。不过由于各家的 QR Code 都不一样，让民众在使用上很容易混乱。因此新北市经发局联合国内三大行动支付业者推出整合型 QR Code 的服务，并且已经集结辖内300多家餐饮业者参与，让民众在结账的时候更加便利。行动支付正夯，只要拿起手机轻松刷一下就能够完成消费，但现在市场上支付业者众多，店家 QR Code 规格也没办法统一，使得消费者在使用上容易混乱。因此新北市经发局整合国内三大行动支付业者的 QR Code， 合作店家只要准备这张新北 New Pay 放 QR Code 立牌，就可以让民众便利支付。太多的 QR Code会让消费者到一个商家的时候搞不太清楚，说我到底要用什么样的支付工具，所以我们新北市就推出了这样一个多元的行动整合的工具，它整合了这个欧付宝、还有橘子支、还有拍付三个不同家的这个行动工具呢，在同一个code，所以你只要认明这个code去扫它的时候，你都可以做到这个支付的动作。新北市经发局商业发展科科长潘守廉表示，目前已经集结新北市300多家的餐饮业者共同参与，未来包括街头艺人、摊贩、夜市等等，都可以借由这样的支付方式，让消费环境更加智慧与方便。各行各业都有，一共有340家。那这部分呢，其实我们还有整合的，想要再去整合这个街头艺人这个行动打赏的这个部分，因为街头艺人呢，他在街头表演的时候，因为现金支付，街头艺人也很常遇到一些这个小偷啊，或者是很怕被抢劫这样的问题，借由这个行动支付他可以去解决这样的问题。那我们主要呢，就是希望说借由行动支付让这些商圈的业者能够有更便利的一个交易方式。新北市经发局表示会陆续进行全面性推广，整合服务也将持续开放给其他行动支付业者串联，希望借由这样的平台让民众有更多元的结账选择以及便利的支付工具与环境。记者杨邦耀、赵芳琪新北市采访报道。